家好，欢迎收看《看生活》。要是必须和睡觉打鼾的人共处一室或者同床共眠，你会怎么做呢？研究显示，打鼾者的伴侣每晚会少睡2小时，按平均婚姻生活的长度来算，相当于一生中共损失2年的睡眠。如果你每晚都得面对某人如雷的鼾声，鼓励他们采取行动来解决这个问题吧。1. 利用白噪声。白噪声由所有频率的声波混合而成，可以减弱我们对鼾声等声音的感知，即使周围有噪音，也更容易入睡。你可以在网上下载或者播放白噪声，也可以用风扇制造白噪声。2. 用耳机听音乐。你也可以用使人平静的轻柔音乐压过鼾声。音乐很有用，可以训练大脑不去注意随机噪声，像是东西被撞倒了的声音，或者是伴侣半夜的咳嗽声。3. 用耳塞减弱鼾声。耳塞是传统但最有效的办法之一。定制耳塞呢，比市售的耳塞更舒服，许多听力学家均有提供这项服务。如果大家喜欢我们的视频话，就拜托多多点赞转发啦，也可以点击关注来关注我们的视频。嘿，我们的老板说了，只要大家每多评论点赞1次，我的工资就可以涨1分钱1分钱哦。哎，各位大佬，祝你们万事大吉，谢谢。